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昨天 이승기 与女演员伊达英被爆料恋爱消息后，伊达英的诉讼司马上就发表了，两个人从5-6个月前开始交往，希望大家能应援两个人的声命。但是现在韩国网友们对两个人的恋爱消息反应非常不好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现在就来看看。 이다인의母亲是以韩剧《铁장금》的최상궁而有名的资深演员Community，姐姐是演员이유비，可以说是典型的艺人家族。但是이다인的继父在2010年挪用了公司公款266亿后，被判了3年的有期徒刑，服刑2年后出狱。之后在2014年10月到2016年4月，涉嫌操纵当时妻子 Community 是大股东的公司股价，非法获得了40多亿。而持股的妻子Community一下子就登上了艺人股票富豪第7位，女儿Yubi也登上了第11位，一家人的资产大增。因为这个事件，继父被判了有期徒刑4年以及25亿的罚款，但是后来在上诉的时候，由于反省以及证据不足而无罪释放了。不过，因为以他也常常在 IG 上传炫耀家、包包等的照片，甚至也上传过自己写给妈妈的手写信，信中内容有“爸爸也快出来了，我们要过一个充满幸福的一年”这样的 IG。所以很多网友们就认为，用爸爸诈骗的钱炫耀这些东西，生活过得这么好，这一家人根本就没有再反省，真的是没有好感。况且根据电视报道，伊森已经将以达英介绍给自己的奶奶了，所以现在网友们的反应真的是非常不好，因为那个事件受害人当中也有自己。 的人这样公开炫耀的话，受害者们会流血泪的。然后伊达英不也是因为操纵股价而被调查了吗？哎，每张照片都是拼命的炫耀名牌货，都是求诈他人而买的，真恶心。哇，都是名牌货，是多么没有羞耻心呢？爸爸也快出来了，可，伊森基再见了，看来是爱的连形象都可以抛弃了。希望你们能结婚，白头偕老。不像是去国外回来了一样，爸爸出来了，好傻眼。不是，森基不可能不知道这个事件呢？为什么跟这个家庭发生关系呢？伊森基的国民弟弟模范青年的形象让他代言了银行，现在与经济犯家庭 有关系了，以后应该不能代言银行了吧？因为一个女的形象全毁了。但是也有少数这样的反应，是父母有罪，本人有什么罪呢？思想扭曲的人真多，需要这么被骂吗？伊森基只是跟一个女演员恋爱而已，形象为什么会变不好呢？又不是结婚，只是谈恋爱，需要知道那个人的家庭背景吗？总结一下就是，因为伊森基在韩国的形象真的是非常好，而相反的 Community 一家人的形象确实是不太好，所以很多网友们才会有今天这种反应的。那么对于伊森基、伊达英的恋爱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下一个消息是，大家知道在 IG 非常有名的这位网红吗？这位网红是利用很便宜的道具模仿艺人动漫而出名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作品。 而在昨天，有位韩国网友上传了标题为 YG 法务组可能会联络的网红的贴文后，整理了他模仿的 BLACKPINK Lisa 照片，而受到了非常多韩国网友们的关注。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 看很多留言的话，能猜测这位网红是真的非常喜欢 Lisa， 所以才会一直模仿 Lisa 的造型。所以想问一下华语圈的粉丝们，这样搞笑一点模仿艺人的话，身为粉丝会高兴呢，还是不高兴呢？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